我父祖3人死于此处。看，天要下雨了。上天有眼，下雨了。诸葛亮自诩神机妙算，为何没算出火烧上方谷那天会突然天降大雨？不趁此时杀出，更待何时？冲出去！冲出去！就算大禹被雨水浇灭，想突围的司马懿仍处劣势，居高临下的蜀军完全可以万箭齐发，把司马懿一家射成刺猬。诸葛亮却为何一副无奈加认命的表情，而且没有任何补救措施？原来这其中暗藏玄机。话说吃了木牛流马的亏后，司马懿干脆做起了缩头乌龟，打算利用粮草充足的优势来耗死缺粮的诸葛大军。可谁成想诸葛亮竟然可令兵将与当地军民一起种田，均1分，民2分，互不侵犯。如此一